险并肩战斗，绝不怕苦轮和恩佐，拥抱在魔法时刻 勇气能开出花朵 相信天空一定有彩虹。条过江隧道，哈哈哈哈。下雨了吗？哇哦！啊嘿，你们好，又见面了。啊，洛克，洛克，太好了，又见面了。洛克 ，Q， 洛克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下来呀！看到对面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别闹了，当摆渡人有什么好玩的？快下来呗。看到对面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干嘛？洛克，你怎么了？洛克，看到对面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难道失忆了？看到对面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这是。我警告你，不要以为我怕了你。很好，这里没有迷雾。魔眼上，绝对不允许再打错对象了，听见没有？去吧，回去。这么厉害，难道他们是特别版吗？他永远都在我的对岸，那里盛开着鲜花，但我还是希望他能回来。他是谁？恩佐做这一切就是为了他？陛下，话说我们这么偷看别人的日记好像不太好吧？我们这是偷看吗？这叫研究。这是……陛下，还有一行字，偷看这本日记的人啊，请停手吧，不要打扰他的长眠。我们好像被人发现了。一切只是为了研究。国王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再来一招，疯狂攻击！是你逼我出绝招的。钻地道闪，你想怎么样？糟了，地道都被他毁了。我投降，我投降，走啊。哎呀，这下好了，有帮手，救命啊！见到你们真是太好了，我的好朋友洛克，见到你太好了，来，
暗花了吗？我载你们。载什么载呀？快来帮忙！看到对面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嗯，这小子发烧了吗？不知道，反正谁都不认得呗，就当说这一句话。什么？那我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？哎呀，大哥，你不要这个时候管这种事好不好啊？看到对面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不是说要过去吗？还不快走！国王陛下。魔丁啊！不好了，魔丁来了，恩佐攻击魔法学院了。星星大法，抓住他们，别让他们跑了。快点找，大家分开找。怎么有点眼熟呢？格里芬是我。陛下，麦斯威尔怎么会这样？难道你们中了黑魔法？追啊！快跑！追啊！这种情况去找爱因斯坦帮忙吧。那还不走？晚了，没路了。看到对岸的彼岸花了吗？我载你们过去。我的妈呀，关键时刻你倒是醒醒啊，你想想你的伙伴还在等着你呢。我们彻底完了 QQ。 恩佐大人啊，我就要献身于此了，你可要记得我呀。这是什么？烦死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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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，你们在干嘛呀？QQ， 你们都怎么了？太好了，你终于醒了。哎呀，你小子总算回来了，谢谢关心。还是我谢谢你吧，地狱权就交给你了。啊！爱因斯坦，爱因斯坦，你们快追！快追！小宝，爱德华，格里芬，你怎么会和两只恶魔钉在一起？这是陛下，这是麦斯威尔。陛下真给我搞糊涂了。是我呀，我们怎么突然变成这个样子了？看来是中了黑魔法。不愧是王国里最聪明的老师，那你快想办法帮他们恢复原状吧。不行。为什么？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解决。比将他们恢复原状还重要吗？重要得多。迪莫！迪莫！迪莫加油，我们来帮你。对对对，加油，赶紧收拾这条蠢狗。库伦，别光说不练，一起来帮忙吧。我已经在帮你加油了。不联手击败他，我们谁也别想活着出去。好吧，罗爷。迪莫，洛克王国历史上正反两派的第一次合作，小子别给我丢脸。迪莫，上！迪莫，迪莫！迪莫，刺目！迪莫！看我的了，罗岩，冲击死光！别叫了！这一定是恩佐大人的强宠，
来吧，到咕噜球里来吧。呀，忘记暗黑咕噜球已经爆炸了。走吧。喂，有人吗？你是？洛克王国大电影三，2014年7月即将上映，我在电影院等你哦。远古的传说，是否有人去证明？沉睡的精灵记忆，什么时候苏醒？不要犹豫，鼓起勇气，朝着梦想飞奔而去。深重世界的正义魔力，在你心里。探险路上跌跌撞撞，告诉自己不能轻易放弃。洛克的魔法伴你左右，希望在等着你。